标是撬动梦想的支点啊。那我们想有自己的梦想，那必须要树立一个目标，我怎么去完成的？所以让梦想成为现实的科学方法啊，这是两位啊，在耶格中国耶格系统的两位老师啊，成功的老师。所以大家通过刚才的故事啊，稍微在脑袋里回味一下啊，我现在在哪里？我是谁？我从哪里来？我要去向哪里？成为谁？所以这个是一个四个象限，我们看了都已经非常的熟悉啊。我们看一看，我们是谁？就是你现在在这个社会阶层，不管你现在处于哪个工作领域啊，行业，你在哪个？这个四个象限是在左边还是在右边？是在E象限还是在 S 象限呢？对吧？如果右象限的话，已经有什么资产性收入了，固定的资产性收入，我们可以成为右象限。如果还没有固定的资产性收入啊，我们肯定都在左象限。所以在左象限这里也有雇员跟自雇职业者，自雇职业者就开店啊，开小公司啊，律师啊，医生，对吧？或者自己诊所啊，像日本就很多牙科，还有很多 clinic 呀，对吧？在 AK 附近啊，车站附近，所以这是自己雇佣自己。那左边象限，我们通过学习都知道，用时间和你什么，用你的时间和体力去换钱的。左边象限，当我们的体力没有时间去挣钱的时候，我们就没有工资嘛，没有工资那就意味着你就没办法生活。所以刚才说的这个故事里面有很多是有自己的那个工作技能的，医生啊，律师啊，这些都有工作技能啊。那还有就是一般性的打工者，他是没有技术量，就是说技术性质的这个量不一样。那医生肯定是他的那个技术量啊，含量就比较高了。所以在雇员里面还有分，在自雇职业者还有分里面的各行业。那不管怎么讲，左象限肯定是用时间和体力换钱。那你是谁？你现在是用，你在左象限说明你是用体力和时间换钱。一旦发生什么问题，你的工资没有了，你就没有办法生存了，是属于生存的阶层啊。那你从事的行业不一样，你能够就是说在这个经济危机或者我们现在 corona 啊，就冠状病毒发生的时候，我们的工作都受影响，那你的存款可以维持你多久？我们自己问自己啊，你现在是我们都在左下线，对吧？那我已经跨入右象限，企业化生意所有了啊，我可以这样讲啊。但我们在左象限的人，就是说如果发生重大危机的时候啊，经济危机或者病毒感染，就像这块，你的存款可以维持你多久？我们计算一下，每个人自己脑袋里计算，肚子里想就知道了啊。所以你就知道你是谁啊，你的生存率，自我生存率有多百分比多少就知道了，对吧？所以我们明确我们自己是谁。那你从哪里来？那你从哪里来？你自己想想，你从哪里来啊？这很简单的，对吧？你从哪里来啊？所以你是站在左象限，你从左象限开始出发，你要到哪里去？那你是继续在左象限，还是想左象限跨越到右象限？这是由我们自己决定的。所以我们拥有梦想，我们要去实现自己的梦想，要不要去实现是由我们自己决定的。当我们决定了，我们的未来是不一样。所以刚才那个调查25年前25年以后，就是他们明白我是谁，我是从哪里来的，我是从哪个阶层来的，那我要去向什么样的阶层，所以他才会明确他的目标，对吧？啊，那我要去向哪里？那我们也一样，你要去向哪里？你要去向右象限的，先去向企业化生意所有人，才能成为投资人。因为你有钱了，你才能够去投资。你没有固定的资产，你是没有资格去投资的，因为你的存款是有限。一旦你的存款投进去以后，是不是如果你失败的话，你将面临
面临破产啊，这个破产不是一般的破产，所以我们要明白我们要去向哪里，我要成为什么样的人啊，这个是我们现在必须要明白的，我们在这个系统里学习的每一位朋友应该都是这样。如果今天有新来的伙伴在学习的话，你也可以想一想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好吗？啊，这是我们每一个人生，因为你的人生未来走向哪里都是我们自己决定，所以要经常思考的问题，我们经常思考的问题是我是谁，从哪里来到哪里去，要成为谁，那我应该做什么样的事，做了什么样的事，该怎样度过自己的一生啊？真的，我们自己回想我们周边的人，还有我们的前辈啊，我们的祖辈啊，他们的人生的从出生到最后离开这个世界，我们就像看电影一样的，对不对？实际上就是给我们看到我们的人生该怎样去度过啊。那当然，我们的前辈、我们的祖辈很优秀的也有，对吧？还有碌碌无为的也有。那你要选择的是什么？我该做什么？我现在在做什么事呢？那我该怎样度过自己的一生？是平平庸庸啊，还是我要为自己的一生做一些想要做的，让自己的人生更精彩一些？如果我现在人生不是很满意，那我做些什么可以让我自己的人生，让自己可以满意，同时让我的家族的人员啊，有孩子啊，对吧？有父母啊，让他们为我感到自豪，对吧？这一些小小的这种想法我觉得非常重要啊。拿破仑希尔说，欲望与明确的目标不同于目标，欲望与明确的目的不同于目标，读错一个字啊。欲望是一个人成就人生事业总体目标的路线图啊，这是有区别的啊，大家要看一下啊。而目标只代表你实现人生目标征途中的特定步骤。拥有了人生的欲望和明确的目的，人们就会尽其所能去实现自己的目标。你的目标将会成为你的生命，不论基于意识还是潜意识，信念都会充满你的头脑。我觉得这个话说的非常非常的准确啊，就是说，因为我们经历过自己的人生的一段时间，就像我比大家人生啊，因为年龄段，我所经历的肯定比大家多一些，所以我读了这一段话，我真的是觉得是真的是非常正确。所以欲望与明确的目的不同于目标的，所以啊，这个话真的是非常的准确。好，所以我们要拥有人生的欲望和明确的目的，人们就会尽其所能去实现自己的目标。那我们自己呢，我们有欲望肯定有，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欲望啊。当我们有欲望的时候，我们就会有明确的目的要去达成，要去达到，不择手段。欲望这样会让人发狂发疯，不择手段啊。所以刑事犯罪啊，杀人案件啊，这种事情实际上跟一个人的欲望，他要满足他的欲望，他就不择手段，不就是说不管，就是说没有道德底线的，这个是啊。所以但是他呢也是一个人成就人生事业和总体目标的路线图。当然欲望有正的一面也有负的一面，就是说每个人你是以什么样的目的去完成的啊？所以我们你的目标，我们的目标将会成为我们的生命，不论你是基于意识还是潜意识，信念都会充满你的头脑的啊。好，我们继续看，所以习得性无力感，那这是人类最恐怖的疾病之一，是人们不能成功、感觉无助、自己束手无策的主要原因。因为他们过去没有获得过成功，认为已经发生在过去的也将发生在未来，所以对目标缺乏热情。这是一群人，他是习得性无力感啊，就像刚才讲的故事里面的啊，占有60%啊，中下层，还有占有
27%的，对吧？中下层，就是等于最下层了，对吧？所以他们对这个就是说，有人类都会有一个恐怖的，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恐怖的这种内心潜在的意识，这是一种病啊，疾病。但所以人们不能成功是感觉无力，因为他自己周围啊，他的群体还有他的圈子都将决定他的未来，所以但是也不能绝对的说他的所生存的圈子如果比较低层或者什么，他就是碌碌无为，也不是，就是说你自己的想法决定你的活法，你所设定你的人生的这个航线朝哪里走，由你自己决定。所以但是大多数啊，生活在底层的人啊，他要翻身，他要改变自己的命运比较难，因为跟他所出生的环境啊，形成了他这种恐怖啊疾病，就是说更厉害，因为没有成功的人士在他身边，他没有看到在他的周边发生人生改变变化的这样的榜样。所以在这样阶层的人真的能够跳出阶层成为一个精英，真的是非常不容易。他如果没有具备坚强的信念啊，那是很难的。所以对这些人，他应该是努力的要去从书本中啊获得智慧，获得力量。所以许多人是没有真正目的的，没有真正目标的。很多人在这个世界上，所以我们经常讲二八定律，这样真的是很多人80%的人哦都没有真正目标的他的人生。所以把我要幸福，我要赚好多钱呢当做目标的人，实际是没有目标的，他只是想，他们有的只是愿望，愿望是没有动力支撑的目标，犹如没有火药的子弹。人们最重大的转折点之一就是自己发现目标的时候，那些认为自己有目标的人其实有的只是愿望而已，从来没有设定过目标。所以我们大多数人啊，只是有欲望，有一种愿望，而不是真正的目标，我要去实现我这样的想法。所以他怎么，因为他只是一种愿望，就愿望而已，就等于画饼充饥啊，对吧？哎呀，我好想，就像我们经常在看到很多图片啊，哇，这个风景好美呀，我很想去啊，我真的很想去啊，但是真的很想去吗？想想而已。那如果你真的想去，你就会想我该用什么方法去到那个我想去的地方，你就会设定你的计划，我先做什么后做什么，我就能够达成，对吧？你就我要先最起码我要了解一下这个地方是在哪里，接下来我设定我去那里需要花多少钱，同时我将以什么样的工具过去，对吧？这叫是什么，你真正的想去，渴慕想去，渴望想去那里，所以有一个动力支撑，对吧？所以这个转折点就是你自己发现了你想要达成的这个目标时候的那种动力，那种渴望感是非常重要的。而大多数人还是处在愿望之中，愿望啊，所以非常富有的人是这样做的，在事业起步的时候玩命一样工作，为了目标而奋斗，起早贪黑，拼命过，奋斗过，毫不停息的工作，最终获得成功。所以成功不是说我今天想成功我明天就成功了，不是的，它必须通过我们自己的努力奋斗，起早贪黑。所有的真正成功人士，他绝对是起早贪黑的，而且真正的用心专注拼命过，我不达目标誓不罢休，不拼命了吗？奋斗过啊。那我看到这我就想到我那时候边上班边做的时候，真的真的那时候那股劲，为什么就想自由，我不能让别人感觉我想自由但是我没有去努力，你没有去努力不可能自由。就像上班的时候，原来上班自由的时间我都是
玩自己感兴趣的，去自己感兴趣的地方，就是说等于是以压西，就等于是国货里，对吧，啊，或者购物，对吧，就是说没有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啊，只是工作而已。当我知道我的目标，我的梦想是要获得人生自由，自己的时间自己掌控的时候，我真正明白了这个，就是说自己想要获得非常渴望的时候，我除了工作以外的时间全部用在全部哦，把麦克换一下好吗？不好意思，小孩子在哭啊。所以把所有的业余时间全部用在安利生意上，所以那时候每天见线，告诉自己不见到线我绝不回家，哪怕开口讲一句话也好。所以自己对自己的最低的底线，今天一天绝对要把这个线建完我才能回家，所以经常回到家都9-10点啊，这个时候这个是实际上我真的真正明白因为遇到很多事情嘛，我觉得一定要争气，既然我已经设定了我要去达成，我绝不能让别人看我的笑话。你想这个人只是说说而已，你看那时候我会讲上海人吃不了苦的，上海小姐吃不了苦啊，哎呀你看看一等歇就就啥吃不了苦就不会得做了，对吧，就是说哎呀上海长大的嘛那肯定吃不了苦的，怎么样怎么样，就会风言风语嘛，对吧，在我后面啊，但我是听到一些，对吧，但是这个时候就是我非做给你看，我倒不相信，不让别人看自己笑话，所以因为这个事业是我选择的，所以我必须对他有承诺，承担起责任。当你真正愿意承担责任，承诺，愿意承担这个对自己的承诺承担的时候，你真正开始启动了，真的，你就会拼命的不顾一切的，就去做了。所以，接下来目标给你什么呢？目标能给你提供赛跑的跑道，目标能给你一个方向感、清晰感，目标能够让你集中精力专注于一件事情上，目标让你在1-2年之内的成就大大超过别人在5年或10年之内的成就，真的是这样啊！真的，因为我经历过这个过程，我心里非常明白。所以经历了一个年度，我成为Q12，对吧？我们现在说 FPT， 就一个年度我成为了 FPT。因为成为 FPT 的时候，真的是一点都不稳定的，这情况非常糟糕啊！所以真的，我读到这些剧啊，我就非常有感觉。我是一个人哦，这个时候还没有同进同出的伙伴，真的可以跟我一起去努力奋斗的。因为我心里觉得，因为这是我没资格要求别人跟我一起奋斗，我自己在想，因为是我要，人家现在还没有到我这个境界，对吧？因为我自己设定了，我一定要下个年度出国旅游，是我自己给自己下的这个目标，下的决断。不能要求别人跟你一样下决断嘛，所以这个生意是你自己的，是由你的行动、你的动势来决定的，而不是从我们自己的角度来说啊，是我的动势才能够真正影响这个市场的形成啊。所以，真正的你有动势的1-2年，大大超过别人在5年甚至10年的成就。大家也知道，在这个行业，我们也看到5年、10年的 PT 跟 FPT 很多的呀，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你的渴望度啊，你真正专注于你的目标了没有？好，那目标设定的有7个关键的步骤。第一步，具体化，目标必须十分清晰、具体。我想要幸福，我想要挣很多钱。不足以构成目标，没有人可以弄清楚那是什么意思
啊，我想要幸福，我想要挣很多钱，就刚才已经讲，只是一种想法，一种愿望，并不是想要去真正的落实到行动上去，所以它不能成为你的目标，只是想法而已啊。所以自己还没搞清楚那什么意思呢，我是在想啊，所以只是想，哎呀，我想做公主，我想做什么，我要做一个富人的太太，做富二代的太太，对吧？现在年轻人啊会这样，只是想，那要成为还要做到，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有一个过程的。那第二步就要写下来，所以你要有目标了，自己确定要实现的梦想，你要把它写下来，同时把目标呢写下来以后呢，能够触发心理学家所说的心理神经运动行为。当写下一个目标时，你就触发了自己的视觉通道，使你能够看到它，并使之转移到自己的潜意识思维中。将目标写下来是最奇特的事情之一，也是人生的一个主要转折点。很多人不敢写下来。哦，因为我挺有意思，我就觉得因为什么因为团队伙伴嘛，对吧，有在叫他们写下来。啊，写下来这个隔好几天都没写下来。那我当我在问的时候又写不知道怎么写，就自己的设定目标什么目标都不知道怎样写。那就说明什么？不敢写。那还没有这个勇气明白我到底能实现这个目标吗？对自己有怀疑，有恐惧感，所以不敢写。我也曾经经历过，我那时候想，哎呀，写什么写嘛，在我脑袋里嘛，我自己知道就可以了。但是当我们没有写下来的时候，你会忘记，同时你不敢去触碰这一个话题，真的不敢去触碰。所以这个时候信心没有，还有自我内心很软弱，很脆弱，不强大啊。所以当我非常想要去实现的时候，就敢写下来了。所以我们现在的大家也一样，自己的目标非常明确，就是内心通过学习啊，我们系统学习，我们的内心强大了，我们就会写下来，对不对？所以很多领导人发给我他的梦想和目标，哇，写一大串，我看了眼花了。啊，所以这个就是说，你真的开始触动你的心理神经，你触动了你的视觉，触动了你的思维，你的思考，看到了你想要拿到的那个目标了，就是说你想要的那个梦想，你有这个信心，所以一定要写下来，看、想、视觉，对吧？都有，还有内心深处那个愿望啊，你的愿望，所以你的人生转折点就开始了。好，心理神经运动行为是什么？心理是指你的大脑开始思考它了，因为你写下来，你就会去思考它。神经意味着你在大脑中评估这个目标，运动意味着你真正意义上利用自己的手和身体把它写下来。所以我们说嘛，看、说、想，对吧？就全身都开始在运作。那你在评估这个目标，我将怎样去完成它？我需要花多少时间去完成它？我应该从哪里开始起步？所以你在开始思考，你开始在衡量、评估啊，所以非常的重要。你用你的视觉，对吧？还有讲，还有行动写下来，这串联起来了啊！整个我们的人体的各个方面的系统开始连接了。好，第三步，设定一个截止日期，对吧？我刚才讲，在这个具体截止日期之前，实现这个目标，把目标分解成把这个目标分解成年度目标、季度目标、月度目标以及每日目标，甚至是每小时的目标。对目标了如指掌，严格要求自己去做清晰可见近在咫尺的事情，具体吧。所以你要给自己达成这个目标的期限，你要写下来。如果这个期限不写下来，我们就会无止境，不知道什么时候了，一年、两年、五年、十年、十五年，因为你没有给他一个
截止的日期。所以成功是有期限的，我们 经常这样讲，不然我们的系统不可能给我们设定两到五年嘛，两到五年的期限让我们实现经济独立，最初阶段的经济独立啊，我们经常讲500万年收入，对吧？好，那最初阶段的第一个台阶的经济独立，500万年收入就是 FTT， 通过两年。当然，我们通过两年还可以成为翡翠，成为钻石，可能性都有吗？都有，只是你要按照这个规则原则去做，你就能够达成。好，所以机制日期非常重要。所以我们要想达成目标，把它分解年度、季度、月度、每天，对吧？而且每个小时，我们经常会听西地看书，我们花多少小时？我见线多少小时？我沟通多少？我联络多少小时？是不是每一个都可以设定一个时间的标准？这个目标就是说，把自己的所有的业余时间，有全职的，有兼职的，对吧？我们大多数开始都有兼职的，把业余的时间全部把它分解成我要做的所有的事，让自己非常的明确，养成这样的习惯啊。因为所有的成功人士都是这样走过来的，你没有具体的设定，你肯定不行的，对吧？嗯，好，托马斯·卡莱尔说，我们人生中最重要的事情不是去遥望远方摸索不清之物，而是去做眼前明确之事。成功的人就做眼前能看得清的事情，做当下最重要的事情，把它做完，获得成功。就刚才我们讲的具体的目标设定期限，每天、每个季度、每月、每个季度，对吧？每年我要多少时间？你一定要把这个设定下来以后，你是非常的清晰，按照你设定的，你去做明确眼前明确的事情。所以，所有的成功者都是这样点点滴滴积累起来的，才会达成他所要的达成的目标。嗯。脚踏实地的。好，伟大经济学家路德维奇说，唯有行动才是行动，不是讲话，不是愿望，不是希望，不是意图，唯有行动才是行动。我们非常的明白，对吧？所以只有行动，人家不是听你讲什么啊，我想要怎么样怎么样，对吧？但是如果你没有落实到具体的行动的话，那是不可能得到的，只有行动才能让这个事情达成。好，那第四步，列出清单，将未实现目标可以做的所有的事情列成清单。假如你的目标是收入翻倍，接下来就要问，使收入翻倍必须要做的所有事情是什么？首先需要提升自己的技能，或者需要看几本书，或者需要去参加几次会议，或者要听西地。如果想要长知识、提高技能、实现目标，这些都是每天必须做的事情，只要坚持写下来，你会大吃一惊。所以这个列出清单，你每天要想做，就像我们效率手册啊，每天做的上一件事里面。所以你的目标，你要把它列成，就是说自己的目标，你的目标是收入翻倍，比如说我现在的收入10万，那我要把它翻倍20万，那接下来我做什么样的事情才能使我的收入翻倍？是什么？所有的事情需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才是？比如说你现在20万，我会成为40万，那我做些什么事情可以让我的这个收入目标达成呢？对吧？都有啊，所以技能，我们五项技能都有啊。首先提高你的产品的认知度，你对产品知识的掌握多少，这些都是我们必须要掌握的。或者我们每天的看书，或者我们每天的 CD 都会来充实我们。还有我们参加了几次会议，大中小会议，那像现在我们每个月一次梦想周末啊，还有每周的系统学习，现在的啊，还有我们的产品课周二的，对吧？那还有其他我们大的会也有，但是我能够参加几次呢？所以我是每会批到我还是
想参加的参加，不想参加就不参加。我以前初期就是啊，我感兴趣的我去，我不感兴趣的我不去。谁家这个做法都是错的。所以，所有对你的成功、对你的 business 啊、你的生意有益的有关这方面的会，你能参加，一定要去参加。所以我后来意识到这个问题以后，我能够参加的会议我都去参加。所以这是非常重要。就像我们现在系统，你听 CD 啊，你书籍，每天有否坚持非常的重要啊。好，那我们要增加自己的认知度，我们对产品的知识啊，我们对现代社会发展的必须要了解的各方面啊的信息啊都非常重要。你不参加会议你怎么了解？不可能啊，对吧？所以每天要做的事我们一定要坚持。那还有就像刚才我说目标收入翻倍，对吧？还有一个我们经常会讲，就像温大桑我讲的啊， SOP 是有多少，你这个月人数上个月人数多少，我下个月要增加多少人，对不对？这也是我要增加收入必须要做的事。 SOP 的在我市场上占百分比多少，我是否50%的有没有，所以非常的重要，具体的落实到数字上，跟你的生产力有关的事情，你才能够有收入的翻倍，市场的倍增，对吧？这些我们在工作中必须要做的事情啊。好，那有关怎样去增加这些，我们还有啊具体的可以咨询，好吗？好，第五步，把清单整理成一个计划，把自己整理出来的清单全部整理成一个计划，就是把清单按顺序排列，每个步骤的计划要实现目标，第一步是什么，第二步是什么，第三步是什么呢？所以自己根据列出了清单跟领导人咨询，跟你的咨询线咨询，好，做一个检查备忘录，这是现代成功最大奇迹之一。使用检查备忘录的人所取得的成就比不使用的人要高出5到10倍，哇，这个概率很厉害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些自己所要做的列成清单，划表格也可以，对吧？我们上次日本人开的会议里面不是也有很多表格吗？对吧？所以把它划成表，按照你自己觉得使用方便的方式划成表格，做成1月份多少，2月份多少，就是说每一个的具体我要完成的数字啊。如果不明白，可以咨询你的领导人，好吗？所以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如果你每一个月的人数 SOP 人数没有增加，SOP 没增加，自动秋梦的人数没有增加，说明我们的工作没到位，那你的收入怎么翻倍，对吧？不可能啊！啊，所以一定要做具体的工作。好，那如果你想，他就告诉我们啊，就举个例，如果你想卖掉自己的公司，第一件事情就是去买一本关于怎样卖出公司的书。如果你想收入翻倍，那么就去买一本如何提升销售的书。如果你想要更高效的管理自己的时间，那么就去买一本书，或者去找成功人士了解这个话题。啊，这些内容在我们的系统里面有吗？有，对吧？怎样做一个成功的销售人员都有的，对吧？所以这一方面的书，我们从进入系统开始啊，已经有很多方面的书了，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些书里面找到啊，找到自己想要的提高的那一方面啊，那我们的说话能力啊，沟通能力啊，对吧？等等，分享能力啊，对吧？怎样来管理自己的时间？哎呀，很多都会讲，亚美姐，我不知道这个时间，我一天的时间都不知道，怎么一会儿就没了？怎么样？怎么样？对吧？所以我们的时间管理书籍也有，所以我们一定要去了解。你要达成你这个想要达成，你必须要把你必须要做的事，自己所缺陷的地方要把它补上去。第六步，迈出必须做的第一步。那我们设定好了，你自己都设定好，就看着。你不去做也没用啊！千里之行，始于足下，万事开头难。但只要按照计划迈出第一步，就能改变你的人生。任何领域内所有的成功都源自于第一步
啊，所以不管我们现在你的程度在哪里，你在这个生意里面啊所占的位置在哪里啊，都没关系，现状所有情况都没关系，重要的是现在，重要的是你现在所要开始做的第一步非常重要。比如说我的市场图还没画，很多人经常会忘了画市场图啊，所以马上把市场图画了，不要想哎呀不是一直到月末吗，一直到月初哈、啊、我再画那个。实际上此时此刻你去做这件事，把你的市场图画出来，你就了解你的市场图，我现在市场图的架构处于什么状况，我需要把这个市场图怎样去完整它，怎样去成为我们系统所要求我们的架构的这个所要需要的这个目标，达成系统所需要我们形成的架构。小鹰计划啊，小鹰啊，雏鹰，小鹰，对吧？老鹰这样的架构，所以我们的效率手册上面都有。所以你一定要先要了解我的市场现在处于什么状况，是处于什么级别啊？是处于完整的还是不完整的？深度有多少？横排有多少？我们的那个效率手册上面都有，你要去对照。所以我经常跟大家讲，你这个效率手册要经常看，不断的充实，不断的提醒我们做该做的事。啊，对你的市场，对你的成功是有益的事啊。那这样呢，按照计划你迈出这个第一步就是说市场图有画吗？没画，马上画。好，人数是多少，现在是多少，那我要把它增加多少，下个月我把它增加多少， SOP 有多少啊，我要增加多少 SOP， 是不是？所以这个就是我没做到的，我都要把它这个领域要去把它填满啊。所以马上行动非常重要。好，第七步，每天做与目标相关的事情啊。成功的动量原理也包含这层意思，如果停止向目标前进，那么要动起来就很艰难，如果能持续向你的目标迈进，前进就会简单一些。这个持续运动是所有成功原理中最重要的，真的是这样。所以我们在从事这个生意的时候，坐坐停停，停停坐坐，那坐坐停停，停停坐坐，这个停啊会比坐的时间要多，停了多，停的时间要比坐的时间多，大多数人都是这样啊。我走过来所感觉到的，所看到的，还有自身的感觉啊，坐坐停停，停停坐着的人绝对是停的时间比坐的时间翻好几倍。所以就像一列列车，它开开停停，停停开开，再要启动是不是要用很大，哇，要烧好多的木材把它给启动起来哦，非常的艰难。但是如果我们一旦如果行动起来，第一个轮子滚出去以后，后面的轮子就跟着就滚，对，它会有一个惯性，但是你不要去踩刹车，继续往前，继续这样的去滚动。你刹车一刹嘛，全部停了嘛，对不对？那再有启动就很难，人哦，再启动是花很大的力气。好，你继续按照这个惯性习惯你去行动，持续的行动，你就会很简单，越来越简单，越来越简单，就像持续去滚雪球，是不是雪球越滚越多，越滚越大，这个雪球越滚越大，在这个生意也就是这样。所以最危险的就是踩刹车停车，好吗？就像我们在朝自己的目标，比如说上聘的时候也是非常的重要，你停，你后面再动，再要把这股劲再拉起来，那真的是很艰难的啊！人的意志还是薄弱的啊，他会想到很多问题，想到很多困难，但唯一不想的，我怎样去解决这些问题，解决这些困难，在这个上面多动脑筋，问题就解决了。我们大多数都会逃避问题，恐惧心理在前啊，会想了很多啊。那好，
写下自己一年当中要实现的十个目标。你在一年当中，也就是一个季度里面啊，要实现的十个目标自己写。年度目标比两年、五年或者十年目标要更强大。嗯，因为只有年度目标完成，我们才能够完成两年、五年的目标嘛，设定的两年、五年的甚至十年的目标嘛。所以这个力度是最强大的。所以十年之内要赚够100万，要从专注于年度目标开始。年度目标就每一个年度的专心致志，以12个月中写下的10个目标，12个月中，一个年度有12个月，你要写下10个你的目标啊！真的，我觉得这个非常的非常的好啊！实际上我还没做，就是说这个实现10个目标，一个年度。实际上你把这个刚才具体说的这些具体要做的事情，因为你先要明白我要在两年五年里面要达成怎样的目标，那接下来我现在在每一个年度要达成的目标，再把这个目标里面分成小目标，是这样10个小目标，你才能达成这个年度的目标。那刚才讲人数啊 SOP 啊，还有自动购物的等等等等，你的深度啊，你的横排啊，对吧，你的横排的业绩组是多少啊，有几组啊，对吧，就是我们每个月要做的，好吗？嗯，好。写下目标它有3个方法。第一就是自己，是自己，你从你开始。所以写目标时你要用我赚钱，我要去实现，我要过上什么样的生活等这些词作为开端，无论目标是什么，都是我加上动词，它能够激发你的潜意识思维，让思维行动起来。你看，这是我要，而不是你呀、啊，他，对吧？是我要，所以这个生意是我要，我要在这个生意里面达到我想要的梦想，我要达成的梦想，我要实现，我要达成这个梦想，我必须要实现这样的目标所设定的这个目标。好吗？它因为可以直接来激发我们自己的潜意识。好，第二就是用积极的语气，永远不要说含糊不清、没有考核指向的话语。模糊不清就是曖昧，对吧？模糊不清，永远不要说，要说肯定句啊。嗯，一定是不要夸夸其谈的，不行的。我们一定要经过思维思考指向的话语啊，积极的，非常清晰的。就是说你能做到。今天我在无意中听到啊，那个无意啊听到李小明老师今天的读书会啊，所以第二个系统最喜欢讲的一句话就是什么？你能做到。就我们经常英语啊，你 you can do it, 对吧？你能做到，就你要相信我能做到，永远是鼓励的，永远是鼓励的那种消极的。你能做到，就我一定能做到，你自己能做到，绝对能做到。你自己有犹豫的，那你就做不到了。那第三是用现在时，除非用现在时表达，否则潜意识无法执行命令。给目标一个有效期，在任意年的12月31号之前，我要赚这么多钱。你看12月31号之前啊，这年终奖包括在里面，我要赚这么多钱，达到我确定的目标。潜意识十分喜欢时间压力，它会一天20小时火力全开，让你朝着目标前进。大家知道潜意识如果发挥出来，你的 idea, 你的这种对 这个生意的那种执着，还有各种各样的智慧的 idea 都会出来。但我们想到困难的时候，想到消极的负面的时候，你的智慧窗户马上就关上了，你的 idea 就没有，真的是这样。所以不信你试一下，我已经试过了啊。所以有人担心啊，不管用怎么办，我说这个问题问错了，正确的，对对，就刚才说的这些啊，7个方法对吧？还有三个那个对吧？他说不管用怎么办呢？有人担心，这就是负面的嘛，他老是担心嘛，对吧？我说这个问题问错了，正
确的回正确的问法应该是，要是管用了怎么办呢？要是管用了怎么办？要是我达成了怎么办？就用你的一张纸、一支笔，还有五分钟的时间，成本很高吗？成本不高的，积极的语气，现在是自己做主语。我在这个日期之前实现我的梦想，实现我的目标，然后立出为了实现这个目标需要做的所有的事情，按顺序排列。你会先做什么呢？再做什么呢？每天都做一些什么呢？所以我觉得这堂课大家听完以后啊，这个我会发到领导人群里啊，这个PPT， 所以大家再看一遍，再重复一遍，把里面你觉得你要用的把它写下来。他不是说吗？我在这个日期实现我的目标，然后立出为了实现这个目标需要做的所有的事情，按顺序排列。你首先要想到我要实现了什么目标，目标是定后以后我才能知道我要该做什么，该做什么绝对管用。万一管用了呢？那我们现在大家知道五月、六月、七月、八月这个年度就要结束了，对吧？所以我们最近在做什么？在做护肝计划，是不是做的已经一个月了？应该要有的有一个月，有的还没有，每个人的时间都不一样，对吧？所以把这个护肝计划，例如你的在从事这个生意里面的八步，走八步的一步里面，融入到这个里面去行动，将会发生怎样的变化？哇，无法想象。所以你一定要想好，就刚才讲思考非常重要啊！如果这样做了，你将改变自己的人生，几乎就像奇迹一样。我已经把这个练习方法交给了200万人，没有人跟我说不管用，他们会在奋斗数年之后带着令人惊奇的故事找到我，突然他们就有钱了，突然他们就拥有了大大的漂亮的房子，事业在不断的上升，遇到了不一样的人，去到世界各地旅行。所以不要去疑问，先去设定，先去想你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对吧？把自己刚才说左象限走到右象限，怎样才能走到右象限？我要做什么事我可以这样？好，我惊呆了，他们就是无法相信这个练习居然如此强大，就像被某种正觉性闪电击中了。如果我只能给你一个建议，那就是用这个方法把你的目标写下来。所以此时此刻把你的目标写下来。我们还有五月、六月、七月、八月，五月已经到下旬了，那在这个几个月里面你的目标是什么？把它达成。为什么？因为每个人的目标现阶段都不一样。比如说下个年度我要成为 PT， 下个年度要成为 FPT， 那我怎么达成这些目标？我现在必须要做的什么事情呢？你要把这个现在的这五六七，对吧？五月份还没结束啊，五六七我要这个目标是什么？90天冲刺里面我要做到什么？如果不是太明白，跟你的领导人咨询，你先把自己的想法先写下来，再跟领导人去咨询，好吗？好，接受自己的责任就是长大成人的开始。直到承担责任之前，你都还是个孩子，你还是只会把自己所有的问题都怪在其他人身上。当你跨过那条线，承担起自己的责任了，你就第一次成人了，对你的目标负责。现在你要说，我有责任，我要承担起实现所有目标的责任啊！那我们想想，我们现在是不是还是孩子呢？我们有没有抱怨，有没有责怪？如果当我们没有自己主动去承担这个责任，说明你还是个孩子。这个孩子年龄没有关系，有不懂事的孩子，有成人的孩子，有已经30岁的阿达曼的，就说自己的想法，对吧？孩子40岁、50岁的人，他还会去抱怨他所有的不顺利啊，所有的不开心，他都会去抱怨别人，就说明他还是个孩子，因为他没有把问题自己来想一下，我承担了什么，他还没有这个承担起自己的责任。所以，没有承担起自己责任的人，
都属于孩子。当我们承担起了，我们就是成人了。好，生命中最重要的就是什么呢？就是 总要有一些期待。当没有期待的时候，人们就会失去希望。希望是人类真正的巨大动力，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一个更加美好的明天。当我们没有期待的时候，就等于是死亡，等于是在等待死亡了，等于是你对所有没有期待没有希望，等于是死亡了，跟死亡了还有什么区别啊？我是这样认为啊。所以开始和坚持是成功的两个关键词。成功的关键就是设定一个目标开始，并坚持将其实现，在那之前不要停下来，因为这是一个做到的过程，从开始坚持做到的过程才能够达成我们想要达成的目标。这个开始到达成当中有一个做到，坚持去行动啊。这本书极力学我们也有啊，伯恩崔西的啊，我们有时间啊，因为我们现在都在看书嘛，重温一下都可以，没有看过的一定要去看看。所以让我的梦想成为现实的科学方法，这个今天的课程内容很多都是从这里面来的。所以伯恩崔西在极力学中告诫我们，人们都想成功，想要幸福，然而很少有人会用特定的行动让自己直接靠近那些目标。成功的诱人梦想会让我们充满积极的情绪，想获得真正幸福的欲望是几乎所有人渴望达到的目标。然而要实现成功所需要的行动，往往需要来自于你我他的持久激励。在这里你的梦想将会实现，是不是？所以我们要听基地，要看书，因为这些书都是激励我们的，都是正能量的，都是成功人士他们的什么经验让我们来说使用。所以这叫借力使力不费力嘛。有这么多的资源，如果我们不去好好的去学习去行动，怎么来获得幸福呢？你想要的成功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个动力完全来自于我们自己的行动。